宁静的森林水池，作者阿姜茶，慧明录音，法锦出版社制作，法云出版社出版。让树自己成长。佛陀教导说，对于事物的自然生成，只要你尽完你的职责，你便可以将其结果留给自然，留给你所积聚的业的力量。然而，你的精进努力却不应该停止。不论智慧的果实来得快或慢，你都不能去强迫它。正如你不能强迫一棵已种下的树的成长，它毕竟有它自己的步调。你的工作只是去挖洞、浇水和施肥，并预防虫害。你的事情就只是这些一件要有信心的事情。可是树成长的方式是它自己的事。如果你这样去练习，可以确定一切都会安好无事，你的树也会继续成长。因此，你必须了解你的工作和树的工作之间的不同，将树的事留给树，然后对自己的责任负责。如果心不知道需做些什么，他会试图去强迫树在1天之内成长、开花并结出果子来，这是错误的知见痛苦的主因。只管在正确的方向下修行，然后把其他的留给你自己的业。如此一来，不论1生、100生乃至1000生，你的修行都将安住于平静之中。本文语音技术服务